个想法之前吼，我爱将个祝福吼送互咱的老大兄吼，咱蔡永辉议员，今日是伊的生日啦！来，蔡永辉啦哈，蔡永辉。老大哥哦，来，我听吼，你听中，我来吼。好，免啦，我这就对了，我是感觉你啦吼。你莫讲话，我讲话就好，好无？啊，你徛在遮，你是主角，你讲话，我讲话吼，来，大家来唱生日快乐歌，好不好？我来唱哈，我先唱第一个，我再顺便你唱。我跟我改来讲哈，我有2个版本的生日快乐歌啦哈，头一个台语的啦哈，好，开始哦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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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爱蔡英文，生日快乐！还没结束哦，来这边哈，除了台语版之外，还有黄复兴版，好不好？黄复兴版有，绝对听过哈。来听好哦，可能各位不一定听过这个版本哈。手心的脸上微微笑。